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吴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3月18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咱赶紧来关心上要紧的几项新闻事件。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讲，今日增加23宗武汉肺炎病例，过来入境台湾拢得在家检疫14天。新北市侯友宜市长讲，现时的法律有不足，伊会建议蔡总统发布紧急命令。不过总统府这边讲，阁无必要。美国的川普总统当日暗算要推出美金一条的计划，无论国民还是企业，拢有保守甲消透困难的安排。观众朋友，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即阵当日咧召开记者会，今日佫增加23宗武汉肺炎的患者，目前国内已经有100个病例。咱来看陈时中指挥官上届新的说明。那今天要来宣布大家确诊的案例哈，那我们今天宣布23例，我们总共达到100例，大概本土的案例有2例，那从亚洲境外这移入的有2例，欧洲移入的欧亚那个当然讲包括土耳其了相关杜拜转机这些有19例，本土案例有1例他没有旅游史。那第二个就是我们第二个本土案例，其实是我们的埃及团他是埃及团里面的一个小孩，他的小孩，等于是一个埃及团的团员有确诊，那他的一个家庭的亲密接触者，土耳其旅游团他总共有15个人，那到昨天他们有9个人确诊，那今天该团又增加了4个人。咱嘛来关心，按今仔日深更12点开始，若外国籍的人士无提出公务还是生理契约的证明者，一概禁止入境。还有就是无论外国人还是咱的国民过海关到台湾，拢得伫厝内还是饭店检疫14天，袂当出门。但市中指挥官嘛讲要带动病情摊开，这2礼拜是上危险的期间。国内最近3天就新增加24例武汉肺炎的境外移入个案。而且感染源拢是来自欧洲、美洲加非洲等地区，所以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自3月19日0点开始，外籍人士除了公务或者是商务旅游证明以外，禁止入境。而且无论是外籍人士或者是个人入境的时阵，拢要居家检疫14天。非本国籍人一律限制入境。那所有入境者皆需居家检疫14天。那从3月19号0时起实施。其实，陈时中一早起到立法院卫环委员会做业务报告时阵就讲，目前台湾也无考虑到要颁布紧急命令，也毋过即马疫情正严重，本土案例维持伫咧27例，无增加，也毋过境外移入个案快速增加到50例，这2礼拜是危险期。快速的，我们就到境外移入的是50例，那今天还会更多了。今天当然会更多，这几天都一定会更多了。那这2个礼拜是我们非常一个危险的抗疫期。因为回国的民众未来拢要居家检疫14天，由村里干事做居家检疫的关怀。有立委担心，基层人员接到相关的检疫资料时阵，恐惊会出现时间差，防疫可能会出现破口。他已经被通知居家隔离，3天以后，李干事才知道。通知我们的里长，那我们这位里长非常认真，就很惊慌。这3天，这个人到哪里去了？目前我们的目标是瞄准到，不是只有3天，是希望24小时就可以从我们边境管制的到卫政跟民政可以都知道这些讯息。对此，卫生部强调，入境的旅客上飞机进前，大部分拢会线上写健康声明书，但旅客落飞机入境的时阵，拢会公布传送给民政机关加警政机关，利用科技系统和后端的居家隔离加居家检疫工作，将紧就接起来，缩短时间差。记者综合报道。早起新北市侯友宜市长嘛出声表示讲，现处是这波传染病防治烦恼不足者，伊会建议蔡英文总统都要发布紧急命令。不过，总统府的发言人是说明讲，眼前的法律所提供给政府运用的权限，阁真充分，这阵紧急命令阁无必要发布咧。受到境外移入的病例连3天创下51日新增的纪录，国内疫情升温。总统蔡英文刚要发布紧急命令，外界一直在讨论。防疫指挥中心认为现阶段也阁无需要。对这件代志，新北市长侯友宜18开防疫会议开第1枪。若是传染病防治法无法度因应疫情的时阵，伊会建议蔡总统发布紧急命令。
让民众不要出去了，不要到第3级的警告国家嘛，这才是一个积极性的作为。其实台湾没有乐观的条件，阻截于境外绝对是台湾防堵疫情的最佳的作战的方式。校友议话讲真重，面对敌人已经拍到门口啊，政府还阁无全面迎战，是要等甲伫当时。防疫的关键是这2礼拜，校友议中心要甲疫情挡伫境外，针对外国人30天内捌去过第3级的国家旅游，应该禁止入境。国人返来台湾爱全面体检，落实居家检疫。包括特别条例以及传染病防治法等法律它的授权目前都还是充分的。那所以我们目前还没有要去由总统来颁布紧急命令的考量。面对6都市长的话话，总统府对外回应，包括特别条例、传染病防治法等法律授权真充分，所以无发布紧急命令的必要性。但是强调，因为疫情在演变，会有适当的作为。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算长航空业是真严重，中营航空公司嘛通知员工讲，有要引准新劳来请专案的事假，1月里加加14天。若有要保留职务薪水暂停、先休困的，嘛拢开放。交通部林佳龙部长当时讲，初步有掠300亿要补贴航空业的贷款利息，甲一寡必要的开销，嘛会先和行政院敲切过，才赶紧公布。桃园机场的大厅空空无啥人，自报道柜台到商店街拢是冷冷清清。国际武汉肺炎的疫情继续扩大，国加上咱国这边就甲非洲19个国家的疫情建议升级到第3级的警告，航空业面临着长线加科技航线相杀的考验。长荣航空对来宣布，将会开放员工申请专案事假，强调无累积年资，严格袂影响考评，每个月无超过14天。另外，也开放任何理由的留职停薪，严格拢无强迫性。航空业来讲，这个需求，初估大概至少要有300亿元投入到对6家国际航空公司的这个纾困特别是融资来协助他们能够周转。那这个因为金额相当的庞大也需要行政院跟相关部会的支持。受到咱国宣布自这么开始要关闭边境的影响，限制非本国籍入境。有空服组员伫咧 FB 发文讲，这2天有一个华站本来有部人数个位数的航班，突然间拢变做满额。不过，空军组员受到居家检疫14天的限制，令到派遣突然间变做正严。伫这2天较侪入境量过了后，所落来可能会面临着无班通飞情形。至于说大家都希望能够回到台湾，是最安全的地方，我们也会尽力来协助。交通部回应，因应全世界有可能暂时断航，航空业受到的冲击比有几国家大。民航局自这么开始接受国际航空公司申请用资贷款利息补贴，一个应用防疫产生费用。防疫产生费用是实报实销。譬如讲，提供予第一线员工帮体温的器材，每一支上最补贴1500块。记者综合报道。来讲南部一个查甫的大学生，进前有去德国行搭，但是诊断出患着武汉肺炎。因为伊有甲2个同学共道食着饭，这也牵连到规间大学内底有101个老师甲学生，拢着要踮厝内14天观察健康。当佫查到迄个患者，含另外一间国立大学硕士班一个查某学生嘛指接过，对方嘛着要在家内隔开观察了。17个时阵，南部某一间国立大学才传出有大学生确诊武汉肺炎，互学校真紧张。即马佫传出有另外一间国立大学的查某硕士生，嘛因为接触过确诊的患者，互疾管署要求爱居家隔离。这一位学生是在3月7号，然后他参加了一个活动，然后他在3月10号的下午傍晚的时候，他接获这个卫生局的通知，他需要居家隔离。然后我们也在会议里面立即采取的，就是希望这些跟这一位需要被告知居家隔离的师生们他们需要健康自主管理。
学校强调，这个女学生是居家隔离的对象，并不是防怀疑有画到的病例。经过学校调查，伊的课程拢总接触过有39个师生，所以这个师生嘛自主管理14天，目前状况拢真好势。这个日期要到3月22号，那3月23号他们就可以返校来。那他们目前呢，我们每天都有监控他们的一个健康的情形，居家隔离的这位同学回报的情况都非常的良好。也那另外一间国立大学，确诊的查甫大学生伫11暗时，甲2个同学做伙食饭，其中一个人17下晡出现发烧的症状，体温是37度8。我们昨天2位居家隔离的同学，他们其实在新冠肺炎的筛检，昨天晚上结果出来都是阴性。好，那他们目前的健康状态其实还不错。学校强调，虽然讲体检的结果是阴性，不过为着安全，互因暂时伫负压隔离病房观察，继续接受第2届甲第3届的体检。武汉肺炎拖到学校去，台南市长黄伟哲嘛讲支持大学的做法，若一个人确诊，就要全学校停课。嘛强调，只要民众遵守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示，就会当成功对抗武汉肺炎的危机。记者综合报道。因为非洲北部的摩洛哥一国，还有南美洲的秘鲁甲阿根廷这两国，拢已经宣布边境要暂时关起来，限制国民出外，嘛无爱接纳外国人入境。但外交部就讲，目前伫咧这3个国家，咱有22团旅行团，246个国民未出来，嘛有咧打算要请外国的航空公司用专机去载摩洛哥这边的国民回来。伫北非的摩洛哥是这几年来最流行的旅游景点，不过非洲疫情汹汹变严重，摩洛哥未经的宣布锁国，都要停止陆海空交通。暗时6点过后宵禁，所有商店拢关起来。因为摩洛哥不是指挥中心，3个经过的旅游地，但旅行社照规定社团，即马不都离开，希望外交部会当斗3天。我们目前还不晓得这所谓的100个航班它是怎么样来 booking 那有没有什么限制那据我们所知，这100个航班只有限那个航班的国籍的人士才可以搭乘。雄雄公要锁国，业者讲先机动集团伫第一时间赶到机场，也是无赶到边境关起正正的最后一班班机。安那伫南美的秘鲁嘛宣布紧急状况，要求全国民众强制伫厝内关闭边境。根据外交部了解，台湾的旅行团目前伫摩洛哥、秘鲁甲阿根廷，差不多22团246人。随上就伫摩洛哥宣布锁国了后，法国早伫第一时间都已经做出决议，会安排特邀专机将在地法国人接登去。D'un point de vue sanitaire, oui, je pense que je suis plus en sécurité au Maroc. Le Maroc a pris de bonnes décisions, c'est de fermer les frontières. Mais maintenant, moi, c'est difficile parce que j'ai ma famille, j'ai mon emploi en France et je suis bloquée ici, donc, et en plus, je suis seule. Donc, 旅游业者讲，中国已经有人问讲，是不是要做伙坐中国包机离开？不过业者希望家己政府会当救家己人回来。外交部长表示，目前有超过100个台湾旅客留伫摩洛哥。外交部当地建议各种可能的方案，其中包括派出会商业专机。外交部呢，我们也会协同这个交通部观光局，还有民航局等相关单位，来协助国内的这个旅行业者来联系接洽跟摩洛哥有航点的外国的民航的公司，研议他们以自费的方式派商业的专机到摩洛哥来接我国旅客返国的这个相关的可能性。根据台北市旅行商业同业工会上新的数字，摩洛哥目前有12个人顺利订到3月21日返台机位。阁有差不多104人会继续旅游的行程，预计今个明日2天会到摩洛哥的大城卡萨布兰加，等者有空位班机离开。记者综合报道。旅行业这门有影大大受牵连。昨国内真大间的喜鸿旅行社宣布讲，4月底之前所有国外线的团体拢总无要阁出团。另外，一间可乐旅游嘛表示讲，疫情指挥中心有发布旅行警告遐个国家，4月底之前的团嘛拢要取消。旅行业有几间上市的公司，但股票的介绍嘛拢博甲真忝。那这边的话，我会帮你就是申请退费，总共2万元的部分。
好，那到时候的话，我会退到你的户头去。原本甲朋友小招今年要做回去中国九寨沟佚佗的林小姐，早起就来旅行社办体检，国外武汉肺炎疫情伫咧滚价，林小姐讲有命嘛唔敢安尼算。限制哦，限制我不会去啦，政府规定怎样就怎样做啊。没有限制，我也不敢去啊。搭红色公告，旅游业龙头之一的喜鸿假期宣布到4月30之前，国外部分航线全面停止出团，定金嘛全退。受到疫情的影响，日本航线原本每个月有7000个人，超200个团出团。3月份疫情发生到仅干那剩3000人。这次日本旅游疫情建议提悬到第3级的警告了后，这个月出团的数量就直接无啊。目前来讲，4月30号全面能够做退团作业。如果航空公司再把这个退团的作业呢再提升到5月的话，我们5月也会全面停止出团的配合作业。酷拉旅游嘛宣布，预计到4月底进前，针对指挥中心公告所有疫情警告区，海外团体旅游全部取消。航空旅游甲欣赛旅游方面是回应讲，目前敢若剩一寡出团的数量。面对疫情的冲击，旅行业是真艰苦。今年以来，航空的估价落的幅度达到40%，欣赛的估价落的幅度嘛达到39%，继续创历史上新高的绩效。记者综合报道。有影啦，全世界的经济受到影响，期间就阁偌久，是也无法度按算。早起行政院主计总处的朱德明主计长就伫立法院表示讲，政府已经落上千亿的新台票，要尽量保持经济稳定，唔通斜落去。那病情伫咧顶半冬6个月来就收煞者，经济成长率要过2%以上，是还阁做会到呢？武汉肺炎疫情造成全世界经济冲击，而且影响的时间恐怕还阁悠长，互各界开始担心台湾今年的经济成长率要保持有困难。早起，主计总处主计长朱德明伫立法院讲，政府已经增加投入新台币1000亿的纾困定型特别预算，来放慢经济可能下滑进行，应该也是当保利。7月底前可以把它控制住 ，GDP 可以保2，对不对？就目前的资料是的，如果是到是6个月的话，大概是对 GDP 的影响大概是0.6个百分点到0.9个百分点。朱德明认为，目前国内的疫情控制了袂歹，虽然餐饮零售业有下降的情形，不过电子商务加外送平台发展了袂歹，国内经济基本面依然真好。伊认为整体民间消费受影响的程度应该会当比30期间较低，而且几工前经济部也公布资金纾困作业要点，到17中昼申请的有41件。申请的借贷电源金额也到51.3亿。纾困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已经启动了，就是需要我们协助的部分，我们都逐一的来，比如说电价的部分。新民党强调，疫情影响经济面是全球性的问题，将会要求国营事业加紧在今年顶半年执行计划。明年度的计划若是让提前也加速执行，以利扩大类似。也会加速台商回台投资，有估今年的投资总额会达到2000亿。记者综合报道。到3月17，美国已经50州拢有人得着武汉肺炎。昨一日来，美国就新增加1800几个患者，计共超过6500个病例。川普总统看经济这上重，当时当咧和国会敲切，要推出美金一条的计划，无论一般的国民还是企业，拢有补助甲消透困难的安排。这条消息一日放出来，股票市场即时就反应起袂少。It is a big number. This is a very unique situation in this economy. We've put a proposal on the table that would inject $1 trillion into the economy. 一条的美金分做2块，其中1/4，也就是2500亿的美金，是直接对美国公民个人的口座补助1000块的美金；另外7500亿的美金是属于对企业的纾困、税关延迟，也有减免的措施。特别是受到真大影响的航空公司，也有旅馆业，这一条的美金的金额是比2008年金融海啸了后美国政府的因应方案的金额还佫较悬。目前行政部门甲立法部门正咧协商有路的部分。政治甲外交的层面，美国、中国两国有关病毒甲肺炎的称呼也无结果。针对中国不满美国用武汉肺炎或者是中国病毒等等的名词，川普是坚持用中国病毒来称呼。China was putting out information which was false, that our military gave this to them. That was false. And rather than having an argument, I said, I have to call it where it came from. It did come from China. So I think it's a very accurate term.
疫情爆发进前，美中贸易战当中，美国就针对新华社等等中国官方的媒体，动用外国代理人登记的制度，而且限制这个机构请的中国公民的人数。针对这点，中国嘛采取报复的措施。针对《纽约时报》、《华盛顿邮报》，还有《华尔街日报》等等3间美国的报社，要求伫中国的记者爱伫10天内，甲记者的工作证交倒转来，等于是要求这个美国记者伫个期限内爱离境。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看国际上的情形。昨新加坡增加23个确诊的患者，也是有史以来病例增加上济一日。英国这边国家的首席科学顾问是推断讲，目前已经超过5万人治病，绝对唔是亲像表面的数字遮少。搁有欧洲联盟嘛已经宣布未来30天拢要禁止外国人入境。虽然众人拢真提防，不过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也是表示讲，东京奥运会照时间举办。武汉肺炎疫情拖到欧洲，德国总理梅克尔表情严肃，行去发言台，宣布在欧洲自贸易联盟的成员国，甲英国民族以外，欧盟领袖同意实施对外入境禁令30天。安怎执行，由27个成员国家己决定。Angehören noch dem EFTA-Bereich, noch Großbritannien sind, dass wir dafür Einreiserestriktionen, also im Grunde ein Einreiseverbot bis auf ganz, ganz wenige Ausnahmen erlassen. Das muss durch die Mitgliedstaaten umgesetzt werden. Das soll für 30 Tage gelten. 因为航班减少，加上真侪国关闭边境，欧盟表示会协调采取行动，将伫海外民众接回来。各国边境卖建立快速通道，确保货物流通。德国嘛宣布会随实施30天的禁令。对各国拢采取入境管制，原本强措施符合防疫的英国，嘛强化防疫，要求英国人暂停社交生活，建议70岁以上有健康风险可能的老大人伫厝隔离。This is a disease that is so dangerous and so infectious that without drastic measures to check its progress, it would overwhelm any health system in the world. And I've used the Italian health system. It is excellent. And the problem is not with the health systems, it's the numbers of sufferers. That's why we announced the steps yesterday that we did, advising against all unnecessary contact, steps that are unprecedented since World War II. 英国卫生部统计，国内确诊人数一天增加26%，到目前拢总已经要破2000例。根据英国首席科学官瓦朗斯的推测，以感染人数每1000个病例，一人死亡来算，英国可能有55000人感染。面对真严重疫情，国际奥委会所伫这时阵宣布讲，东京奥运会如期举行。この今の現状において、IOC もそれから政府当局も開催都市も皆さん予定通りやっていくのが我々の考え方だということで一致しているわけなんで。新加坡因应马来西亚宣布18到31所国，不少新加坡人伫消息宣布了后半暝，赶紧去24点钟营业的超市买物资。新加坡卫生部表示，17新增加23个确诊病例，其中17例是境外移入，创下一天新高。累计确诊已经有266例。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欧洲联盟这边已经发布30天内禁止外国人士入境的命令，这也是欧盟成立到今头一摆遮大规模封锁边境。昨欧洲上尾一个本地还阁无病例 Montenegro 通报有2个人验出致病，这也表示欧洲地界全面性拢总失守，去互新型冠状病毒摊开去了。武汉肺炎复原啊，就咧作战。欧盟领导人17同意实施暂时性的边境禁令，未来30天禁止外籍人士非必要性的进入欧盟。这是欧盟头一届对外大规模甲欧洲边境关起来。To limit the spread of the virus globally, we agreed to reinforce our external borders by applying a coordinated temporary restriction of non-essential travel to the EU for a period of 30 days. 欧洲地区疫情严重的程度，西班牙敢若比意大利较少一寡。17累计确诊病例超过1万例，死亡要500例。法新社报道，马德里一间安养机构发现群组感染，已经知影造成70个老大人致病，上无15个人死亡。Lo han contado y de lo que hablo yo con la gente que trabaja, que conozco, se están dejando la vida ahí. Pues hay un montón de contagiados por dejarse el pellejo ahí.
疫情重灾区意大利累计确诊病例超过3万人，死亡人数超过2500人。除了全国继续封城，也是面对医疗资源无够的困难。Parenti si aspettano direttamente al cimitero dove faranno la benedizione col parroco e poi dopo ci sarà la sepoltura senza funerali. 巴尔干半岛国家蒙特内哥罗17头一届出现2件确诊病例，这嘛是宣告全欧洲国家拢沦陷。若是一直红笑公司佛系防疫，英国政府再来开始政策嘛改变，呼吁民众减少非必要性的社会接触，尽量伫厝内上班。而且嘛呼吁减少大型集会。不过首相强生也是无宣布停课，嘛维持轻症无接受病毒体检的做法。记者综合报道。来讲3月15，马来西亚一天内增加190个确诊的患者。过当天暗时，马来西亚政府紧急宣布讲，自今日开始到这个月月底，全面谢绝外国人入境，嘛禁止民众出国行搭，还有大阵人集做伙活动。是讲下面扩大甲收敛的隔壁国新加坡，即阵也是大大受到牵连咯。现在是要2点半了。马来西亚的首相慕尤丁宣布，为3月18开始锁54天，直接冲击民生消费。半暝2点，超级市场内底抢买的民众同款真多，青菜水果顶食米，也佮卫生纸一寡民生用品，差不多拢互买了了。逐工爱去新加坡上班的马来西亚民众，更加是赶紧出城到新加坡暂时里住。昨天就很多人就是赶快连夜跑到。那个马来西亚的劳工就连夜赶快跑到新加坡去，然后因为他们怕没有办法过去上班，所以他们就会先在那边暂住一阵子。我没有看到很多人有带，可是原因有可能是因为说不够货，买不到口罩。我们本身也买了很少口罩，买不到，只买了一点。原本是车辆真多，吉隆坡市区锁国第一天车辆减少真多，为郊区的主体看出去，出门的人车嘛是无多，因为除了公务机关，也有一寡商店有开，私人企业袂当开工，袂少人必须爱伫厝内上班。马来西亚疫情会严重到爱紧急锁国，大兄认为甲宗教集会习惯有关系。它这次会产生这样的情况，是因为马来西亚蛮多回教徒的嘛，穆斯林。他们祈祷的时候，全部都聚集在一起嘛，又握手又拥抱，全部都没有防疫的概念。武汉肺炎疫情爆发，马来西亚以锁国来应应，希望会当减轻疫情。但是14天的停工冲击会造成什么款的影响？恐惊阁有待评估。记者郭彩妮这间台北报道。虽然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宣布讲，东京奥运会照时间举办，不过3月26盛会开幕式未开放人为外去观礼。过来看美国体育界这边，职业篮球联盟 NBA 也有7个人验到有病毒，病症伫这边看了也是真严重。国际奥会17临时理事会决定，东京奥运会如期举办，不过真侪资格赛，亲像拳击、骨棒，因为已经取消，尚无有33项目的资格赛，时间变真混乱。目前会伫奥运出赛差不多11000个运动员，共57%取得参赛权，会对选手取得资格办法修正，做出必要调整。东京奥运的开幕日子是7月24。国际奥会甲国际单项运动总会联合会发表声明指出，虽疫情拖到全球，国际奥会还是会全力投入举办这大会，鼓励所有运动人员专心备战。嘛因为奥运确定如期举办，盛会会伫20到日本，会伫26展开团地。官方将出发仪式规模变小，沿路采播观众方式，已经宣导请民众莫去加油，唯一看。全球疫情拓开，嘛有真侪体坛有名的人感染。日本奥会副主席，也是日本卡球协会会长天道信三检出阳性，卡遐声明，伊目前感觉家己可会使，不过有发烧，佮出现肺炎的症状。今年62岁天道信三，今年2月底到3月初，北去英国、荷兰佮美国出席国际友谊赛，佮参加2003年世界杯女子卡球赛申办相关会议。美国一拿 NBA 布鲁克林拿棒的球星凯文杜兰特嘛检出阳性，无症状，已经隔离。伊表示，请大家保护家己健康，到顶度过这摆疫情冲击。拿棒球团表示，球队有4个球员检出阳性，其中1人出症状，另外3个人则是无相关症状。记者综合报道。搁转来国内关心中部的消息，来讲彰化县政府要踮二林设一搭精密机械产业园区，环境影响的评估初步审查已经到第5摆，
不过早起环保团体去到县政府抗议，因认为离林的中部科学园区第4期的土地真侪拢还阁放咧用，哪会要阁继续开发呢？反正机，救农村，救农地。反制林正基园区开发案的环保团体上午到中华县政府头前来抗议，即期中科4期已经有大量的土地还未使用，县府出即期开发至林正基园区，相当不合理。中科4期还闲置300多公顷的产业用地的情况下，没有明确供需需求的情况下，要破坏原本这么大面积的优良农地是相当不合理的。针对环保团体提出的质疑，县府也作出澄清，中科4期伫咧103年2阶段环评通过进前是暂停招商，107年环评通过了后，才再度开始招商。107年完成环评之后的话，在陆续事实上中科管理局那边已经非常积极在招商。那目前事实上已经有大概50几公顷的土地已经配地出去。那今年初目前开始，大概陆陆续续已经有5到6家厂商开始进入这个所谓建厂的阶段了。二林正基产业园区面积大概352公顷，其中产业面积212公顷。伫咧产业开发以及环境保护之中，如何来平衡？预计伫咧后个月环评大会也引起讨论。记者王良涛综合报道。中华看完，咱来看嘉义。礼拜清早未上班进前，嘉义县政府1楼走廊的天棚熊熊放一徛落来。虽然拢无去逮到人，不过损害是真严重。县府当嘛赶紧安排人员落去修理，嘛会赶紧顺大楼各所在的天棚。透早1点33分，天棚的站板熊熊全部放落来，就连电线公路嘛拢救落来，现场非常的乱。案发伫嘉义县政府1楼的走廊，17号透早天棚熊熊放落去，声音非常的大声，互保全惊一跳。因为这个是老旧建筑了哈，再加上前段时间有一些地震，导致我们的建筑的架构结构有一点松动，所以在昨天凌晨有掉落的情况。嘉义县政府的大楼伫1991年完工了后启用，已经用了接近30冬。不过经过9期等等的地动，拢无受到影响。即便放落来的天棚伫正门的入门口，曾经伫2007年重新装潢移除施工，怀疑是加加一站房仔重量增加，阁有几个工程地动影响才会放落去。好在迄时阵毋是上班时间，无员工也是民众受伤。是我们紧急整个清运完毕，我们昨天下午就整个进场架设那个轻钢架那整个现在目前在施工中，预计今天下午就可以全部完成经过1天的抢修装潢，上紧下晡会当完成。县政府嘛检查其他所在的天棚状况，以免无小心互员工也是民众受伤。记者李小燕、柯进准嘉义报道。同款，再来看嘉义县，因为身心障碍人士照规定一段时间内，拢着要去病院检查，重新鉴定迄本身心障碍手册记载的内容，是毋是着要改正？本地期间交是当宽限60天，不过近来讲着要出入病院，真侪人拢心惊惊。嘉义县政府当嘛讲，望中央政府会当考虑身心障碍者的健康问题，增加宽限的时间。武汉肺炎的新闻，后面众要去病院，拢要经过各种防疫检查。嘛，因为这个状况，互身心障碍人士要前往病院重新鉴定心脏手术的检查，感觉是相当的不安。即摆当然，这个疫情安尼当然是。最好是免去病院嘛会使，讲希望讲会使甲遐身障朋友会使讲，互伊，算讲伊个患症的时阵会使较慢一chút啦目前嘉义县身心障碍人口大约有38000人，占嘉义县人口的7.6%。今年度需要重新鉴定的心脏人数大约有1800人左右。社会局表示，根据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的规定，应延延60天，但是考量目前的情况，实在是有必要进行调整，让整个疫情稍微舒缓。那我们那时候再让身心障碍者，那可以到医院去做相关的鉴定跟检验。那我们希望中央能够做政策性的决定。以现在的情况，因为这个重新鉴定的时候民众需要去医院重新申请。那考量现在的疫情，我们是呼吁中央希望中央可以整个统一展延半年。嘉义县政府表示，为了防范疫情的扩大，政府嘛不断呼吁民众减少无必要前往病院的机会。但是新疆朋友为了家己的福利，却必须前往高风险的环境。希望中央政府提出应用的措施，减少传播疾病的风险，嘛减轻医疗单位的工作负担。记者林伟霆嘉义报道。嘉义看完，咱来看云林。近来因为雨水沟接落，
甘蔗园要采收有较困难。本地好买糖厂拢是抓3月底客糖的期间就要结束，目前决定要按到4月初。糖厂这边嘛表示讲，虽然客糖的期间有押后，不过按算同款会当收到25万吨的甘蔗，生产出22500几吨砂糖。目前各项糖的制品价钱嘛拢啊真稳定。将采收好的甘蔗切单，由货车载运到了每一台5分车内，准备将原料甘蔗送到好买糖厂来制糖。不过今年受到气候影响，这阵落雨，甘蔗园采收困难。原本每年3月底结束的制糖期，将延到4月初才结束。以往在3月底的时候结束，所以今年可能会到清明左右。很多民众来这边拍火车啊，各国的人都有。全世界用开火车在运蔗厂的可能也没有多少。因为目前全国敢剩100好买，阁有用小火车来载甘蔗，调起介意火车也是铁道迷来翕相。好买糖厂就表示，虽然采糖的产季延后，但今年预估会当采收原料甘蔗25万吨。生产22500吨的砂糖，采糖率维持在9%。就是说，因为疫情的话，可能会使我们的糖的那个需求量会降低嘛，然后库存会增加，所以这个是不利的因素啊。然后有利的因素就是说，我们的糖它可能就会变成说它去做结晶，这样的话，它也会把这个糖去化一部分。好买糖厂表示，国内生产的砂糖计数。会随着国际原料糖价来起伏，每日拢有调整的机制。这阵因为疫情关系，糖的需求量各行各业有增加，嘛有减少，会当取得平衡。目前各类的砂糖每公斤的价数大约21块至24块，价数阁算稳定。记者为您报道。分林看完，咱来看南投。来讲，埔里的虎头山遮近来发生真侪流浪狗，去互掠山猪的山猪仔钓这款用硼砂弹出来的陷阱，压断骹骨的情形。3月初农委会嘛公告讲，禁止搁再用山猪仔钓来掠动物，会加强处理了。手下去，或者也可以直接下去。这样有没有？哦。对啊，套住了。南投埔里虎头山最近，互人发现讲有真侪流浪狗出现断脚断骨的情形。动保团体去调查才了解，山林有袂少合作山猪钓的硼砂陷阱，伊的破坏力真强。伊就安尼刷掉了，对，就吊起来，哎，就撸溜撸啊，撸溜撸啊，越拉越紧之后，它就坏，这一段就会坏死。所以有可能。所以很多狗，我们救援的时候，它已经是这下面都是白骨。南投县关怀动物协会这个理事长，还有一些志工，他们在这1年内呢，发现有很多的这个流浪狗，甚至于家犬，都因为山猪钓的关系断手断脚。山猪钓是山区农民甲原住民拍拉上常用的陷阱之一，不过这款陷阱才有可能会甲动物的脚骨、手骨压断。除了残忍以外，民众若是卡到，嘛是真危险。关议员甲政府单位进行会勘讨论，研究解决问题的办法。那如果说是在一般的私有土地上发现到类似山猪钓这些等等的陷阱，那我们希望民众他能够先向主管机关来先报备申请，那避免有触犯法律的相关规定。那是不是说，不管是野生动物保护法、保育法或是动物动保法的部分有没有适法性？然后比如说我们开放某几个时期或季节，可以让他们来做一个狩猎的一个作为或者说怎么样来劝导他们？我想这才是一个比较治本的方式。农委会顶日有公告，自3月初一开始，除了原住民禁止一般民众使用山猪钓做掠动物的方式。农委会呼吁民众要遵守规定，嘛联合相关单位加强处理违法设陷阱的行为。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台湾有真侪公用的洗面巾，也就是人所讲的化妆室。内底幼囡仔留珠仔台拢敢若斗伫咧女性迄间，查甫的这边有斗的是无甲5趴。近来宜兰县政府开始点16位风景区甲公务机关的查甫厕所，嘛落去按幼囡仔留珠仔台，因为男女平权的新时代，顾囡仔是无咧分倒一边的责任哦。囡仔是爸爸妈妈的心肝，请用野着两人斗阵付出，不过真侪所在拢甲留珠仔台针对女性便所，那爸爸要替囡仔换留珠仔是真无方便。之前如果男生没有尿布台的话，我们在男厕就是用那个马桶盖，
对啊，小一点就是躺平在马桶盖，啊，大一点就叫他站着换了。县政府表示，từ 108年调查县内妇女生活需求，有6岁以下囝儿的女性，逐工顾囝以7至9点钟占上悬无到4成，希望带头对男性公共便所装6支仔台推动性别平权。因为现在少子化嘛，希望能够家务分工。那这个分工的话，以前的话，我们在厕所的话，几乎男生如果要换尿布的话，真的很为难，都需要用深蹲的方式才有办法换。当宜兰县对政府机关风景区顶16位男性便所装6支仔台，嘛希望带动公司团体做回来，让爸爸妈妈带囡仔在外，拢方便行向平权时代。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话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互你做参考。解文说字，解说解说。来讲即马新时代，男女平权，顾囡仔是无分啥人的责任。查甫的嘛，着爱学会晓泡牛奶粉，嘛共款着爱学会晓换尿珠啊呢。啊是讲过去台湾俗语，原来有真济，咧讲翁某中间相处的情形。头一句就是讲新时代查甫人一定爱学的。较早人就咧讲啊啦，讲听某喙大富贵。即马吼，你千万唔通夹一个气，讲我趁钱倒转来呢。趁钱做阿爸的时代已经过啊啦。较早若讲趁钱薪水交互某，谈厝人讲话较大声，安尼叫做90分的阿爸。即马吼，现代男性逐项都爱会晓学，若无就只有剩60分，甚至无及格啦。即马就是听某喙大富贵，男女平权、互相分配的时代哦。是讲翁某咧相处过去，有哪一句俗语话，真趣味。尾啊，人嘛甲写做流行歌，就是讲叫做困破三领笑，心肝抓袂着。这就是林文良老师作词作曲，名歌手广播的歌王梁山兄主唱迄条《翁某心》，毋则歌词内底倒句，讲甲伊困破三领笑，抓伊心肝抓袂着。有时吼气甲拢甲掺咸椒煮菜啦，啊有时吼我若湿一个啊，做某就咻咻叫啦。是讲翁某互相虽然心肝抓袂着，毋过嘛是爱共心呢。翁某互相中间若无议论，好心自然趁钱就会剩。毋则人讲翁趁某钱，要好业毋免3年。毋过现代，咱讲翁某嫁娶，第一要紧就是讲互相爱有意向，因为爱情的原因。毋过古早真济吼，查甫的贪着查某迄边好业啦，查某的贪着做翁的即边有势啦，毋是为着感情。为着门户相当才来嫁娶，原来一句俗语话，讲有一寡女性，这古早啦吼，讲想要饭翁婿，无宜嫁翁煞来压翁嫁，这原来有哦。甚至讲现代嘛有真济斤斤计较，一个讲着要嫁娶做亲情，恁遐聘金要出偌济，我遮嫁妆要出偌济，大家袂输敢若伫咧讲条件咧。即款的你讲会久长无？相信讲吼，若会久长，咱甲因祝福。若袂久长，也是情理之中啦。毋则讲现代，就是敢若因为感情，因为互相有意爱，才会当结成夫妻。啊，若真正结成夫妻了，咱就无计较哦。因为古早原来一句俗语话，讲无冤无家不成夫妻。翁仔某若无冤家吼，迄毋是真正讲正常的翁仔某啦。当然，国政啊讲即句话，这是因为古早的俗语，早前咱这顶辈知性。毋是讲真正捌统计过啦，你讲翁某感情好，好甲透漏的原来真济呢。毋过普遍得看，翁仔某冤家生成的，总是翁婆，床头拍着爱床尾和。你讲看有影无？同款当来关心东部的消息，东部的大众交通工区近来嘛无啥人咧坐，行通过拄通车无偌久，即座苏花公路山区改善道路的客运车生理即站是有较歹。连主文清明期间车票遮的人嘛减真济，客运的业者已经交通部申请要减3成的车纸，啊，若台湾铁路局北回这线载着人客比例嘛减有4成的济。这是北华客运的花莲站，柜台头前是无啥物人要坐车，业者表示为2礼拜连假了后，平均逐班车顶只有2个人到3个人。清明连假有要订票的状况嘛，毋是真好，只会当向公路总局申请减班30%。北华这边的运量实在是偏低啦，那有一些班车甚至是载不到客人的，所以我们才会向主管机关这边申请减班30%这样。代替北回线的部分，清明连假北华普悠嘛好，泰鲁高号、阁有自强号已经是封订满，毋过平常时的载客量煞是降4成。列车顶面的空位是真济，就连原本销售量是真好的代替便当嘛受到影响。上下车旅客的人数大约少了4成左右，
那清明节的订票状况，自强号包括一般自强号都已经订完了。影响大概40%左右，原本大约800多个，那现在就直接降到400个。公路总局是讲，根据统计，国道客运伫6个月来新开的路线，载客量是降30%左右，北华线更是降有45%。目前各业者拢有释出优惠，不过疫情的发展是真歹用。公路总局强调，减帮找计划会逐个月来检讨。记者综合报道。当然关心教育的消息，早起大学精选入学委员会公布翻青入学考试录取的名单。今年一般学生有16000过110个名额，录取的比例是62.03%。精选委员会是讲，今年招生的名额有减，报考的人数有加，不过录取率却越愈悬，可能就是因为真侪高中生的烦恼讲，若参加个人申请入学，竞争会愈激烈的款。学测成绩做标准，搁比学校内底排名，翻车推荐录取名单出来啊！大学精选入学委员会统计，今年16000外的名额，录取14000外名一般学生，录取率62.03%，甲去年来比，招生名额较少，报名的人增加，但是录取率颠倒小可增加，亏嘛较少。考生会不会意识到说，那在个人申请那个阶段，应该竞争性会比较强？所以呢，如果本身他在学校对他成绩排名百分比还不错，也许他们会考虑说，透过繁星，然后先卡位，都不用准备2阶。精选会表示，无排除甲学生认为今年个人申请会真激烈有关联。第8类学群方面，医学系有337人通过第1阶段筛选，气科系有70人通过筛选，但是台大甲阳明因为有医学系，较受到报名学生的欢迎，筛选人数无到估计真实的2人甲3人。疫情越来越严重的话，其实我们这里有很多的教室，因为我们人不是很多，每一个人就隔1到2公尺，然后大家戴口罩，这应该不是问题啊。台大气科系去年翻车一口气录取8名学生引起争议，全台湾这间大学气科系才会伫咧今年增加第2阶段的面试甲考试。精选会指出，若是有考生受到疫情影响，会比照教练会颁定的应变办法。做防疫车去市场，由学校安排伫咧隔离市场来考试。记者徐新志明台北报道。来讲，行政院环保署甲今年公元2020年定做是永续元年，嘛开始和资济基金会这边合作，同齐推动资源回收，搁有食菜色顾健康，尽量鼓励国民生活好简单，这款环境教育的工作。袂少清洁队无爱收的塑胶袋送到资济回收站，会防依照无共的材质做更较斟酌的分类。就连塑胶袋顶悬有贴纸，嘛由志工一个一个加落来。因为志工人数真侪，连纸类回收嘛做甲非常有。志工会甲边仔这白纸加落来，甲有应急的纸来分开处理，这会互后端再利用业者更较利便。它要做成白纸或有色纸，它同时要那个脱墨跟漂白，就是污染环境、污染水源这个部分是非常严重的啊。然后也是厂商的成本。组织伫全球超过1万个环保据点，环保志工有11万人这么多，建立一个非常完整的回收体系。为着要加大环境教育的力量，环保署决定甲组织来合作，签署合作备忘录，发扬清净离源头、简单好生活的理念。我们要环保做好，其实要从民众的生活态度改变起，我们才能够永续的推动这样的一个工作，保护我们的环境。因为武汉肺炎疫情，观光旅游业受到重伤，消费市场明显萎缩。在一片全球经济衰退的状况之下，某一派声音认为，这会当帮助推动减碳甲环保的工作。环保署是甲今年定做是永续元年，在疫情严重的期间，宣导有够用得好的减法生活，认为简单生活就是推动环境保护基础。记者林俊文5月报新北市报道。来讲，台中是咱国内无国柑上界大片的产地，一年的生产量有1万吨遮济。今年因为气候好，无国柑的甜度嘛打破过去的纪录。顶日有60组的农友报名参加台中市农业局无国柑的评鉴，第1名的柑仔王是去互当时的农友摕去。
评审手里摕木果柑比较粒头的大小、色水，详细来鉴定品质。台中办木果柑的比赛，农业局出动品鉴团，一粒一粒来试食60组农民所种造的成果。今年是好年冬，木果柑的品质比往年更较赞，酸酸甜甜，而且真高级。我们的果实发育的后期正好碰上干旱，日照特别好，日夜温差又特别大，所以说它的这一些糖度就特别高啊，这个外观也特别漂亮啊，所以这个是我们今年茂谷的品质，是让我们评审非常难以取舍。台中是全台湾上大的木果柑产地，一年出产超过1万吨，大部分拢种伫咧当时石冈、丰原。今年各区的农会拢展现实力来参赛。今年木果柑的生长期日头更有够，日暝温度真差阁真济。经过试验出来，木果柑的甜度破纪录，上悬有14度外。茂谷柑呢，刚刚评鉴的那个测的它的糖度呢，高达14.7，哦，历年来没有这么高过，因为今年气候特别好，哦，日照充足，还有温差够大，哦，所以这样的造成这样的茂谷柑品质今年特别好。这摆比赛，东势区的农友摕到木果柑王，东势区包办济奖项。若要食木果柑这款高级酸甜的好滋味，就要把握产季的尾流。记者综合报道。来讲一群真热情的大学生，为着要互乡村的幼囡仔见识到跳街舞的趣味，特别成立一个舞蹈的服务社，名做158，外音就是做伙跳舞吧。永暗公视台台青春咱来帮这个节目，招观众朋友做伙来看这群大学生的热情甲用心。1758青少年儿童舞蹈服务社，名是自外音1758来号的。甲定定看到的知识型偏乡服务来比，这群热心服务的大学生，希望和资源无够的偏乡儿童有机会认捌街舞文化。我就觉得说。其实好像可以把过去做的事情把它连接起来。我喜欢跳舞，喜欢教人，那我是不是可以借由自己喜欢的东西，然后去分享给别人？利用讲故事的方式，将复杂的街舞分解做一个一个趣味的动作。小朋友在耍游戏的过程当中，真自然就会使了解各种不同的舞蹈风格。我们跳了有 hip hop， 然后再是 locking， 还有一个舞，我们跳了3种舞，然后这种舞我都铭记在心，我会每天练习。用跳舞的方式，让因知影讲哦，除了读册以外，你会使跳舞，你会使运动，你会使画图，你有足侪的才能。甲能力，你会当发展。大家的营队拢经过规学期的准备，队的辅导员和小朋友的人数大约是1比1。4天3名营队伫欠缺资源的偏乡，也入艺术的经济。记者王艺峰、黄文良采访报道。来讲台南嘉义金东殿小人的香火祭典，是溪北地界传统信仰的大代志。今年台南市政府嘛特别邀请一个英国的摄影艺术家来翕相记录这款民间的宗教活动。这当阵所有翕出来的影像，也伫咧台南嘉义区小人文化园区展览了。外国摄影家看到的金灯殿经主年小人香火祭典，透过一张一张的相片，会当看到来自西方国家的摄影家对这场无同国家的宗教活动有全新的感受甲文化冲击。对英国来的艺术家凯文雷恩讲，凡说伊无完全了解烧王船、夜光灯等等宗教仪式的意义，但是会当感受到人民虔诚的信仰、对神明的尊敬。在中西方的宗教事实上有很多相似性，有很多差异性。尤其宗教在仪式上面，怎么样把神明跟人民这个区域连接在一起，事实上是有蛮大的相同性。但是呢，骁龙香科它带给民众的又是另外一个更多元、更丰富性的一个文化的体验。凯文这几年来关注台湾在地民俗甲传统信仰，来台湾翕过相关的影像真侪遍。英国拢是以东港迎王平安祭典为主，这道奉邀请来台南翕滨海5大香火之一的小人香。一直以来，
找了很多国际的驻村的艺术家哈，这一次我们特别找了一个英国的艺术家，让一个外国的艺术家用他的摄影，然后来展现下陇乡独特的一些义镇的文化跟传统的一个乡科文化。开文完整记录主要景点。小王船、王石祭典，108个囡仔组成的真人夜光灯顶顶的重要仪典。目前作品嘛，伫小人文化园区内底展出。望透过外国艺术家的角度，对咱生活中已经变做惯习的传统文化，会当看到无共款的震撼甲感动。记者综合报道。下半部天气变化啥款？观众朋友，咱做伙来看各地头详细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20度到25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23度到28度。台南、高雄、屏东24度到29度。宜兰、花莲、台东22度到26度。金门、马祖、澎湖15度到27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的播新闻，我是吴国清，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多谢你。